我真的求求大数据不要让川渝的朋友刷这样的视频。哇，上海的火锅开始涮可乐了。有没有川渝的老辈子说一下，火锅涮可乐是个什么隐藏菜单？一般的抽象火锅我是没兴趣的，但这种老抽级别的，我一定要带你们一起试试看。我还真是啊，肥宅可乐锅就是为了这个可乐锅来的，来点个菌汤。哦，可口可乐是吧？一般到这个地方。行，那我就点这个锅底。还要点菜吗？哦，原来还是要点菜的哦，所以点可乐是送鸭货的是吗？对，哦，鸭货那就点这个，然后其他的不点。很稀有的部位都有，我真的求求大数据的。哇！所以它这个火锅是自带底料来的。说实话，真看不出来放可乐，这就是不加一滴水的火锅，全是可乐。你帮我拍个那个西区可乐好不好？还真挺好喝的。哎，这个是酸梅汁是吧？差点到锅里了。正常的蚝油我看都是冻货嘛，那个是鲜的。也不是鲜的，是冰冻的。这是我见过的最大的蚝儿鱼。不涮了啊，试一下吧。还真别说，川渝的朋友，你们先别急着打人，这个真的还挺值得打的。这个有点类似于桂枝煲里面的花椒酒，它不是主心骨，它都是调一调啊，勾引出来一些额外的鲜甜。那是不是加多了呀？放半瓶，放一瓶稍微有一点点甜。它的底色还是重庆火锅，可乐肥牛，真菌花，还挺菌。这个咱们待会儿各吃一半，你吃绿的，我吃红的。我才发现我没有蘸料，我感觉它这个可乐担当了一点点油碟的职能，就是帮忙解了一点腻和辣。哇，好像那种日式肥牛盖饭的那个肥牛味儿，哇，好神奇啊！可乐放得狠一点，它就是日式的味道；放轻一点，就是重庆的味道。很有意思啊，这个鸭货旗，这些鸭货全都是用可乐锅底烫着吃的，味道还挺不亏鸭的。你知道姜汁可乐是一个菜嘛？只不过人家是姜汁，我这个换成了火锅，变成了小火汁。它应该生成就很入味了，哇，那种好别致啊，又麻辣又火锅还甜，它这个真不夸张，就吃出来了味儿。无意间破解了周黑鸭的秘方，跟蚝鱼一样，也是巨型海怪类的，不夸张。这个蟹肉包可以当面条吃了，腹部蟹柳面。刚吃了个拖把，真的好甜，又甜又辣。可乐猪蹄，哇，猪蹄好肥，他家好会做卤味啊。感觉可乐锅烫出来的猪蹄格外的软萌 Q 弹一点，超级蚝儿鱼，但是只有在重庆才能吃到这么大坨的蚝儿鱼。蚝儿鱼真的很豪爽，好少在重庆火锅这边吃到五花趾这么高级的部位，烫熟就可以吃了。好脆的口感，不愧是喝了可乐的五花趾，这里还有气泡音。我跟你说，做火锅完全没有蘸料，来黄辣丁。我们太爱黄辣丁的口感，尤其用可乐锅，哦，好鲜！用可乐锅涮那种河鲜海鲜特别鲜。色冰，今天真的很难得，吃火锅没有喝可乐，都涮掉了，挺有意思啊，完全可以类比于醉鸡煲里面的花雕，锦上添花。这个就是锅上作乐，你是那种重庆火锅爱好者，这个可以少做一点点啊，做个1/2的乐或者2/3的乐就可以了。我刚做了个极乐，就做满了。这个就是重庆小孩从小吃到大甜品火锅，樱花麻薯火锅。如果火锅界有一个每日流量榜单，这家店它就是霸占了热搜前1、2、3、4、5、6，所有的词条都是流量咖，重庆火锅的顶流。前两天看了甲康哥在重庆的直播，效果真的超级的炸。虽然我没看，但是我看了几个片段，我现在空前的想去重庆，所以就来吃一个从重庆开来上海的重庆火锅。能从重庆这个火锅修罗场杀出外地的，都是狠角色。这个太对了，来吧，先选锅底，正宗的重庆锅底肯定是要选一个甜锅。这个就是重庆小孩从小吃到甜品火锅，樱花麻薯火锅。我这才是猛男该吃的东西，它是冰粉、冰沙、洞洞球、樱花麻薯、小丸子和脆脆，白色的是奶盖，正好他们家原创的。那么这玩意儿吃完得从清朝开始减肥，没有那么夸张了，从元朝开始。哦，这个猪很好吃，下面是这种大块头的筋冻，来看。吃火锅还得看重庆啊，在甜和辣都很有建树。我靠，这边还有好多1块钱的菜品，我觉得1块钱的东西你就自己吃得了。要是请客吃饭的话，千万不要忘了点，会吃多省。全员1块，觉得品质很好的，看不出来是1块的，上1块5的。鲜切吊龙是吧？咱们这个招牌有点隆重啊。切鲜肉了，师傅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没什么，吊龙是先切的，吊龙烫一下就可以吃了，带点血色，注意的牛啃。都不是。羊肚菌虾滑，他们它是有工艺的，它是把虾滑注射进羊肚菌的，和麻酱似的，奶油裱花似的哈，满肚都是虾滑。哦，感觉咱没吃火锅吃的是炖菜。
哦，你再吃一个会爆汁的海鲜汤包，特别敦实。脆皮五花肉，感觉直接啃的话会啃掐呢。不是，对，这样的火锅吧。加糖终极版火锅油条。哦，这么它的外壳还是脆脆的，它里面又趴又香。老板，你这适合放个音响，气氛就很燥了。辣椒油、小米辣、葱花、蒜泥，好像在包中药。感觉这个可以单独放个收款码，作业对吧？楼下 DIY 了一个滑肉方便面，香菜12根，哇！香菜爱好者狂喜。而且我这就是手持的火锅。这也是大网红菜了，火箭鱿鱼。对，火箭鱿鱼加点猛料，用辣椒面去轰炸它，这才是轰炸大鱿鱼啊！爽，更多里边火箭。点评来真好，对啊，虽然是过气网红，但还是很有底蕴的。微勺都踩不到底，叉子都弯了。来个芋泥奶冻，鲜煎的虾滑口蘑，刚煎出来的。重庆版章鱼小丸子，口蘑虾滑。哦，这个蘑菇味好重啊，好香。重庆的火锅蟹柳，煮完之后跟个拖把一样。哇塞，蟹柳面，每一个气孔里面都在吃它的火锅料汤。这就是爆汁版火锅宽粉，狂野起来！1块钱的菜随便涮，涮了一满锅，3块钱。还有个面条，炒菜呢。火锅最后压轴一定是主食。反正一顿饭吃遍了重庆从古到今的火锅流量，整个重庆火锅还太全面了，全火锅太哇塞了！感觉所有的重庆火锅店它都是一个隐藏的甜品店，这个就是正儿八经的喝到我小脑都萎缩了。糟粕醋牛肉恰巴塔，这个在上海的面包节最起码排队1个小时。糟粕醋椰子鸡双修啊，就有一种吃了2顿海南火锅，但就付了1顿的钱。两岸猿声啼不住，猿说想喝糟粕醋，随风直到夜郎西，到了先涮椰子鸡，那么卷那么烦，周末到海南，海南怎么那么多名言名句？在市中心找了一家糟粕醋跟椰子鸡双修的海南火锅，看看能不能一顿通关海南的美食。好，扫码点餐。首先锅底我是一个双拼，就是糟粕醋和椰子鸡。素颜版，里面是什么呀？我也是蛮搞笑的，我兑了一坛醋，一个什么糟粕醋。哦，我半个椰青锅，还有3个大椰子吗？咱们现场砍椰嘛，怪不得可以在海南看现场的砍椰，砍椰真好看耶！反正真吃锅底啊！哇，这真的纯椰青啊！那外面一个椰子得10块钱左右，加汤，椰肉蛮好看的，像猪的牙椰青汤。哎，怪不得里面就是放薄荷了，真的有种凉咻咻的感觉。现在椰子汁里面放了文昌鸡，正常来说的话，这个文昌鸡肯定是全都放椰子锅的。但我现在就很纠结，椰青锅跟糟粕醋锅，感觉不管放哪个锅都是对另外一个锅的不公平。我突然理解了2胎家庭的感觉，一边一半。我真的觉得你们年轻人啊，少喝这个，一旦沾上这个就很难戒掉了。狂乱奔放的好喝，糟粕醋的味型就是酸辣甜鲜咸，就这几个味道是完全没有规章制度的，在我嘴巴里面扭打。扭打，它就是这个液体筋膜刀在刮我的喉咙壁，老刺激、老爽、老上头了。糟粕怎么这么好喝啊？全方位都比冬阴功暴力很多，这个就是正儿八经的喝到我小脑都萎缩了。海南，对不起，我承认自己之前对你了解的还不太深入。那什么东西啊？斑斓杏肉，这也太狂野了！糟粕醋牛肉恰巴塔，这个在上海的面包节最起码排队1个小时，因为今年好像很火的是贵州酸汤恰巴塔，海鲜拼盘是一个海鲜宝塔，这个就是正儿八经的捞汁小海鲜，这才叫海鲜嘛！不要来个什么涮个鱼丸也叫海鲜。煲仔饭没蒸就直接上来了，现场给你蒸。糟粕醋第1轮肯定是涮海鲜，虾还是活的，太残忍了，快点涮！我觉得海南火锅的狮头都好肥的，这个才是正经椰子鸡汤，海南特色小蘸料，这个几亿吃就没有经过社会的毒打啊！这清纯甜，海南猪牙龈，椰子果肉比纯吃椰子果肉要好吃很多。哎，捞汁小海鲜。好吃，想再喝一碗汤，糟粕醋涮牛肉，直接丢进去。这个是真的太抽象了，我看里面肉还蛮多的。哇，那是很浓缩精华版的糟粕醋味道，这就是海南人从小吃到大的点心。哎，糟粕醋牛肉涮好了，我对待糟粕醋的态度就是，不管涮了什么，先喝汤再吃肉，第4碗糟粕醋。啊，糟粕醋这个东西真的是碰都不要碰，因为它会越来越好喝，跟升级一样。比刚刚的糟粕醋恰巴塔要稍微厚实一点，料海南特色的凉虾。哇，这才是甜品嘛，该这么甜。黄灯笼辣椒特饮，一丢丢辣的那种果味奶昔，斑斓肠粉。
很特色的甜品，好吃的。斑斓千层糕和椰丝糕，这个就跟茶花塔不一样了，这个真是从小烧腊的点心了。海南那些点心颜色都好环保，斑斓青团。我真的觉得海南的糖水点心，实心的这是一碗粥吗？粥都没这么浓。我们专门开一个海南糖水铺啊，太吓人了，没有一种吃外国菜的感觉，就是好多东西都没见过。而且今天吃了一个双拼锅底，就有一种吃了2顿海南火锅，但就付了1顿的钱，双休也太过瘾了，比大小周好。是谁呀？这么会选店，把我当重庆人整。劳动节让消化系统也劳动一下，有人在我的嘴巴里面打了一记闷雷，宝宝肚肚打雷了。想不想吃妈生重庆火锅？网红火锅吃太多了，我找到一个偏方，就是来郊区找大牌火锅，还真被我找到了。给你们看，就在这一块，就在这一个区，远离市区，没有营销，就这样还开了4家了。来验证一下我的选店直觉，突然一下子来到一个很不网红的地方，有点不适应。他进来的时候看了他的3国主题，我点进去这个菜单一看，全是3儿，全都是3个选的。我们仨把日子过好，比什么都强。命名还蛮有趣的，村上香蹄花汤，一个都是牛油，一个番茄的，没闻到，哇，对味了。这个霸王牛肉有点意思，霸王牛肉是把刀那我直接这样捅进去，白刀子进。这个不好猜耶，这是什么呢？该不会是草船借箭吧？涮个箭，传怎么办？还回去。所以你重庆的，小陈跟我讲下嘛，就你们这儿也不有那个呀？哪个？就那个团头签儿。霸王牛肉。真的叫火锅嘛？怪不得他没往市区开，真的完全没有带迁就江浙沪的口味，好重庆的味道。3国主题有点权威哦，这个造型有点意思啊。这个叫桃园3结义，这个毛肚没有一点花里胡哨，除了名字，它名字叫牛黄酥3顾毛肚，1顾涮，2顾汤，亲顾呀。好贵啊！接着豆面，接着我。这个锅里好正，我这次能不能容我放肆一把？每次火锅主食都为压轴，咱都快吃不下了。这次直接下3全锅，开局即巅峰。我口音都好长沙哦。来，桃园结义，桃园结义大哥是谁啊？大哥还是个毛肚吧？这么白净肯定是关羽啊。皇上张肥肉，还口音，同年同月同日死。重庆话啥牙去？用重庆话讲叫行轩。比胖上火锅好吃，件火锅。刚刚桃园结拜了3兄弟。真的是好锅底，它入口还带一点点回甜。最浓厚的时候来一勺原汤，牛油锅的原汤。它真的什么都是粉，面条也是3个颜色，分3口吃完。家人们，这个面条极品了，酸甜辣爽，真的好浓稠的火锅面。把我当重庆人整。还有周瑜烈焰鸭肠，是走中路那个周瑜吗？玩火的兄弟 ，OK， 周瑜大招，冷却 CD 好了。劳动节让消化系统也劳动一下。收藏打卡送这个是吧？我觉得我吃一半就行了，能不能只收藏不打卡呀？哇，好远啊，老爽了！我现在流的汗是重庆的老汉。哇，它这个很神奇，它是只辣，它还不难受。鸭血豆腐熬到最后了，这个，哇，感觉在我的嘴巴里面打了一记闷雷，宝宝肚肚打雷了。我的选店直觉非常的准，真的有一种在重庆市的感觉，无痛重庆旅游。不对，有痛，就是辣，太痛了，但太爽了。只能说这边的装修帮他加分了。我敢断定这家店老板他不上网。我说他味道这么好吃，也是应该的，他活该。把那个国潮外卖都印墙上了，他除了好吃无路可退。我对面就是顾村公园，就很适合白天过来打卡，所以特意晚上来纯吃饭。就是顾村公园对面门口这一家，太大了，老板有实力啊，好适合放我的主页。这一层都是吗？哇！参加婚礼不夸张，感觉我进景区了。他为什么贴了那么多国潮装饰画？没网别的确实是国潮。你看天上的伞，4人桌摆不下288的套餐吗？摆不下来，没事放我头上。我没想到一个套餐会有这么多东西。行了，就再加个小龙虾。那我还是换这儿吧，确实放不下。来，开始搬家了。搬过来之后更像参加婚礼了，你不觉得这一条河道很像是步入婚礼殿堂的必经之路吗？有请新人入席。你们绝对想不到我在他调料区看到什么了，我看到了韭菜鲜花，真的是鲜韭菜花。我刚还说他国潮外卖的事儿，这个牛肉一端上来，它跟国潮外卖就没有半点血缘关系了，品质很好，来涮，不错哦，肉超大一片，哇，好好吃。
它韭菜的鲜味又辣又鲜爽，它居然是那种很传统、很本帮的重庆火锅。它加韭菜花是不属于外面邪道，但是我喜欢吃，太好吃了。第二盘，哇塞，谢谢，这么快，眼里有活，不是开玩笑。这份牛肉吃完，我要再续一盘韭菜花。我说它的味道这么好吃，也是应该的，它活该。这个国潮外卖都印墙上了，它除了好吃无路可退，不然就是典型案例，就是无鸡卷就滋补一点的锅底啊。我操，这锅汤养人呐！它怎么能有实力到它这种预制菜重灾区还能做的那么的手作感，很瓷实，很好吃。其实我平时不怎么爱吃糍粑的，来这个糍粑我半盘了，这个糍粑好好吃啊！哇，这个细节，真的我觉得找这种店才有成就感啊！羊上脑，鲜乌鸡卷，乌鸡卷好 Q 弹啊！它这个冰镇的也是够气派的，它其实蛮偏科的，它把它所有的技能点点在了基础学科上，好吃量大，阔气，优等生小龙虾，新鲜小龙虾就是这样，一口一个，一口一个，羊肉。这羊肉练过肌肉，厚实好结实的口感，表演时间挺长的哦。太牛了！吃个牛肉丸，就很有牛味。好吃，品质完全不输给人均200的 Live House。好权威的火锅面，它的面条已经吸饱了。找了，下面的停车场是可以免费停吗？有券是吧？来一个。赌对了，特意租了个车过来停，不然浪费这权益。好多人在网上跟风说这一家是什么上海火锅的胖东来，我觉得有点夸张了。火锅好特卖，税前9.9块一盘，真就当自助吃了呀。二刷一家我印象中特别好的，美食是海鲜火锅，市中心的平价海鲜大卖场，真的很火，都已经开2店了，好像2店是开业活动更划算一点，所以特意啊1店吃回味一下。中国人锅底真多啊，来个沙茶锅的，这么忙吗？还有粥底火锅，我也是太久没有来了，都已经忘了这边的定价规则，那就先带你们逛一下。楼下的衣服不是开玩笑，我先逛海鲜市场，然后标着的都是税前的价格，我记得好像是有代金券的8折。然后这边菜的身价的话，就看它衣服的颜色，灰色贵族是15，黄黑小资9.9块，蓝色小康6.6块，绿色自由3.3块。这边都是15元专区，税前15专区，鱼子来一盘，甲鱼裙边都有的吧，满盘的好歹是15块钱，已经放不下了。哇，红毛蟹腿跟雪蟹腿都是15嘛，黄盘9.9块了，都是很贵的菌菇类。牛肉好像也是税前9.9块，我可以直接拿一盘吗？感觉刚切出来的，这个感觉真不错。鸡油菌来一个啊，看它值不值15一盘。这个东西我知道绝对不值15一盘，真便宜啊，而且品质都很好。我觉得这玩意儿就像抖音短剧，很容易上头。如果不知不觉拿很多，那其实也不便宜的，所以先少拿一些，先拿个20多块。先从什么开始呢？先从调料开始，兄弟看开一点。放手深海大鲍鱼，我刚才说这是6头鲍，先涮3头，36，先涮18头鲍，这个真少见。第一次吃这种格式的甲鱼裙边，你这个属于子母鲍，还送了个小户型小皮嘎，这可白赚。生蚝同学，这真的是5A级景区生蚝了。沙虫刺身，税前22，这个真得一大口了。新鲜，好果冻啊！税前15的巨型袋子，感觉在吃夜宵的地方15只能买它的左心房。开流口水。你们吃过沙虫吗？那海鲜鸭肠，哇，这鱼刺跟脑花一样肥。这个鱼皮就还挺奇筋感的，挺好。这个鱼是个厚脸皮，很精致，脆脆糯糯肥肥，这口感太绝了。巨型袋子。这太大了，来个威猛的辣椒酱鲍鱼，爆辣鲍鱼，真的好大，太过瘾了。甲鱼裙边到位了，吃进来，它比鱼皮更赖皮。菌菇里面的周大福，金耳，好东西啊！哇，这个鱼籽分很多的样子，我现在吃一坨很大的糕点。这个面没吃过，3.3块的泡面，福建的。再来个税前9.9块小贝壳，来一个闽南风味的金耳跟蚝仔，这就是福建巧克力酱啊！这一盘就是谁比谁更肥糯了，对吧？肥肥滑滑酥酥的东西，我买沙茶酱跟28酱之后，巨香，这叫做好气冲天。哇，沙茶锅底的最后一章节牛肉，税前9.9块一盘，真就当自助吃了呀，先切的。税前9.9块，税前9.9块，税前9.9块。以我对潮汕鲜牛的了解，这么一下就好了。海鲜沙茶牛肉面，税后20块的含金量，所以我觉得这家店真的丰俭由人。狂吃海鲜的话，人均吃个100-200，甚至200-300都完全没有问题。但你真要说人均30-40块钱吃一碗超豪华的海鲜牛肉面也 OK。这碗牛肉面海鲜的存在感极强。
回过神来，发现咱真是，咱这真没少吃，我真当自助来吃了呀。就是这种火锅的坏处，很容易就吃超标了，怎么吃这么多？无痛当云南人了。对，剑手青有3个做法：干椒、油焖和生吃。不是照顾，就是敢不敢不用那个747？你知道李凭感觉给我开锅让我吃。我怕。剑手青上都吃到了，到了一个新开的云南菌子火锅。以前看了很多云南菌子火锅，但都没有剑手青，所以剑手青是不是云南美食的底牌？那我今天就来淅沥沥沥沥沥沥汤。这菜都是云南特色了，那就这个剑手青。非常对，剑手青有3个做法：干椒、油焖和生吃。照锅，这个全都是要往鸡汤锅里面丢的吗？对，它这个火锅底料比它火锅本身都大。咱们店里东西都是云南当地的是吧？包括空调也是，菌菇大转盘，转出大云南。报菌名，菌的名字。剑手青、鹿茸菇、鸡枞、鸡油黄、猪肚菌、鸡松茸、黑牛杆菌、小香菌，8个菌。来看一下剑手青，来快不要了。这东西看着就吓人啊，乌青的，跟被打了一样。对吧？云南的鸡跟火腿，就是辛苦您上点心啊，里面剑手青的。哇塞，下去了。然后这要是计时器是吗？就是敢不敢不用这个计时器？你知道李凭感觉给我开锅让我吃，我怕。他是凭这个吗？只有吃这个东西，我是一点都不推，我怕吃了就下面有人催我。就趁他的这个空隙啊，然后点了一些炒菜，炒的剑手青，云南馆子就是任性哈，这种东西拿辣椒炒的。我有一种在吃烧和牛的感觉，哇，好鲜呐！跟所有的菌子都不一样。剑手青的馅儿有一种风干后的糖化感。还有9分钟再吃个菜，云南名菜了，油炝3脆，拌饭神器。哇，完全没有收着，呛了。还有6分钟再来一个豆花米线。这调味，这个肉酱它也太傣族了。还有2分半可以歇一会儿，吃个五花肉吧。猪也是云南的。好吃，感觉这些猪很自律，会健身，那种肌肉弹性。还有1分钟，来给你们看一个别的风味牛干巴，这个厚度、口感怎么那么到位啊？但是越嚼越香。来了，啊，真的吗？那就等一会儿。有点烦，开了。谢谢。然后咱们这边需要汤底留样是啥呀？这是什么证据吗？我刚刚听这边店长说，这里的鸡汤它不光不隔夜，都不隔顿，就是中午的汤晚上就不卖了，就6小时，熬完就扔。真的吗？来吧，就尝尝鲜鸡汤。哎呦，这个鸡汤有一种从来没有上过辅导班，然后凭自己考了211的感觉，好硬实力啊！它都是纯靠自己鲜出来的，就是鸡菌没了。再来一碗云南蘸水，鸡汤化开，跟贵州蘸水完全不是一个打法。这个鸡自带坚果香，我发现云南的蘸水就是有点邪修在，勾你黄的那种好吃，太好喝了！我喝3碗了，来我的纯享版鸡汤泡饭。我把这锅里的8个菌敲了1、2个代表，做成了一个魔王拼盘。剑手青同学已经焖煮了20多分钟了，尝尝，怎么跟婴儿皮肤一样？终于在上海解锁了云南美食最后一个明星剑手青，太好吃了！这个鸡汤巨鲜，我看现在我可以做1个星期的美梦，然后梦里全都是小人儿。煮熟了，这。你表示我第一次吃形式和味道都这么新鲜的玩意儿。杭州作为美食之都，在杭州火了3年的云南火锅，终于轮到上火了。看来上海再火一遍，因为上海这2年开了很多云南火锅，但其实都是跟风开起来的。但这一家店属于吹风的。杭州属于一个元老级云南火锅，这上来个什么法宝吗？吃之前还能蒸个脸。行。下面这个小鸡炖蘑菇了，这我都不带看的，我觉得这个会超级好吃。这个鸡的被子，这个绝了！鸡我可以不吃，那我一定要吃鸡的脸皮，它就是很筋道厚实，同时嚼感也很好的大面皮。它很像是一锅沙拉，中间做成了一个蘑菇的造型，是比番茄还要酸的番茄，是西瓜，不是那个云贵地区的芒辣果，还有柠檬百香果。哇塞，它那个汤也是酸汤是吗？哇，这个点火仪式有点意思啊，好快啊，跟放烟花似的。再点一遍，哇，这里面有很多好东西，居然有鸵鸟肉、鹿肉，然后三文鱼、金枪鱼、鲍鱼、黑虎虾、扇贝、黑牛上脑，一盆山珍海味啊！鸵鸟肉、鹿肉，我现在也分不清它是图还是鹿了。我觉得这跟牛肉差不多，你不知道是不是10多油，更野蛮一点。酸汤涮三文鱼，它涮了3到5秒，外面是新熟，里面还是那种生三文鱼的质地。我真的强烈建议你吃它的蘸水，特别地域特色，真的很鱼桂川的味道。这个酸是越喝越热的酸，它不是寒酸。这个是半斤牛肉，怎么知道它是半斤呢？还有涮它半斤牛肉，因为它是半斤，所以我就涮了个半熟。
它跟长沙牛肉是一样的。哇，这牛肉的口感真的好硬结实啊，鲜嫩。这个东西在美食之都杭州特别火，酥油奶渣饼巨松，然后外面的壳非常非常的脆，给它包进去吃。云南人自己的披萨，哇，它是被裹了很紧之后瞬间爆开的感觉，这比奶皮子好吃多了。吃了吗？他就要把这个倒里面喝，是不是喝它酸汤？感觉这个会更辣一点，我感觉可以让它直接来涮肉了。是不是？不是吧？难受，是了吧？难受，辣椒腌水果一样，又有点上头，又有点舍不得不喝它。这个菌菇拼盘有点东西啊，它上了一张图，云南菌菇的版图。哇，这一锅菌菇绝了！我要安利10000遍精了，蹄筋口感的菌菇，它甚至比蹄筋还要蹄筋。啊，这菌菇多么夸张！果冻特别肥，特别肉，妈呀，好鲜啊！比肉都好吃。我太爱吃云南火锅了，吃了都没吃，不是一点都没有吃到火锅的那种油腥、不适跟油腻感，就是单纯的爽到了。不愧是在美食之都杭州大杀四方的云南火锅，而且我觉得很有意思。我都已经吃了那么多云南火锅了，每次来吃都有从来没有见过的新鲜玩意儿。我现在真的对云南太好奇了，好想去杭州一探究竟啊！川渝火锅就要吃无限开的，神龙摆尾送给你们哈，飞龙在天送给你们哈，你们吃不愁穿不愁，不住平房住高楼。吃碗鸭茶喝杯茶，这个茶叫鸭屎香。来吃一个在无锡杀疯了的成都火锅，不要觉得突兀，在江浙，尤其是无锡地区这么甜的地方杀出来的川渝火锅，甚至比很多重庆当地的一些什么网红推荐还要靠谱一点。不信你们就试吧，现在无锡很火的火锅店就没有一家是不好吃的。这是目前刚刚从无锡赛区杀出来的火锅狠货，茶馆主题的成都鲜货火锅。这是个茶博物馆吗？要喝茶的，然后点可乐。这个区域，这片是鲜货。赠品不是开玩笑，不是谁家欢迎水果是草莓呀、我就免费续的。老板好有钱。我看有功夫茶是个什么环节？哦，双人的，那我就坐中间了啊，龙凤呈祥。来祝你们平安四季，吉祥如意。好。一帆风顺，可以我拿在手上吗？检验一下你们的技术。天天有，今日喜为首，当今财运旺，财运如水流。神龙摆尾送给你们哈，龙腾虎跃，龙马精神，飞龙在天送给你们哈，你们吃不愁穿不愁，不住平房住高楼。挺洋气，你差点到我嘴里嘛？不是，开玩笑，开玩笑。我这一杯是一帆风顺。啊，它这个锅底是还有百香果的，这边是鲜货火锅拆毛肚啊，就在这边拆的。菌菇丝拼太湖脆竹，给牛肉喝茶是吗？牛肉这比我喝的好，我今天喝水。血毛肚啊，毛肚都糊昏了。这里面我放了点汁儿，感觉这也太好吃了，特别鲜，真的很有血性。哎，这个酥肉，我还在吃一个锦号按摩仪。大口吃酥肉真的好过瘾，酥肉也好鲜啊！在鲜货火锅里面吃到了一个3鲜，贡菜包毛肚包黄喉，我是脆上加脆加脆再加脆，杠了一个，加了茉莉花的千层果拌酥肉一起卷死茶下毛肚。再帮你续一点哈。哦，先不续，来续一个吧。展示送给你们哈，祝你们昆鹏龙凤起，不要直上920。这招刚刚没有用过，大鹏展翅，爽飞了。对，蚝饵鱼我是吃过的，那没有吃过这么尊贵的蚝饵鱼。蓝标，哇，你们看这个蚝饵鱼，肤如凝脂。我发现茶跟火锅确实很配，它解辣润口。哇，这个鸭肠，它鲜到有点暧昧了。吃完鸭肠喝杯茶，这个茶叫鸭屎香，对吧？鸭肠嘛，真的茶配火锅也太配了。我上茶香牛肉，它应该已经喝好茶了。现在正是它最鲜嫩的时候，它就涮5秒到7分熟就可以吃了。走，5、4、3、2、1，吃。牛肉盖码蛋炒饭。筋啊，就是当肉吃的，它跟蹄筋的口感是一模一样的，酸汤蹄筋，无花果在里面的气势跟韵味超级的合适。它这个汤底里面的无花果真的没有作秀，它真的把它的风味全都打了。奇迹，今天这个茶是喝不完了。哇，它这个菌菇也全都是它酸汤的酸香爽，就一点都没有火锅的油腻，全是尖酸狡猾，又酸又滑嘛。火锅的大后期就是吃主食，牛肉蛋炒饭，再配上刚刚涮开的火锅面条。我这也鸳鸯锅。这样的茶馆火锅，你们有没有听过一个菜叫茶泡饭？DIY 一个，这样可以解解辣呢。哦，好吃啊，茶香啊，浸到这个蛋里面，茶叶蛋。来，最后吃一个清爽的东西，火锅底料，慕斯蛋糕，哎，挺好的，还没有特别甜。
再一次验证了我的选店逻辑：川渝火锅就要吃无锡的开的，请无脑选择无锡认证的川渝火锅，真没一家踩雷了。希望这家无锡的成都火锅能往成都开一开。如果你只是个打工的，那就吃这边火锅三脆什么的，爽一爽。但是如果你是个牛马，就要吃这边草本锅底茶香牛肉煮热啤酒，这还蛮值得哭的啊！你是不知道这个，所以来是一个静安寺这边上海最卷的一波打工人公投投出来的好评榜。第这个哦，好香啊！谢谢。它这个就是更火锅一点的翘脚牛肉，翘脚牛肉就特别适合打工人来吃，它吃完之后身上也不会有什么味儿，就还是只有斑味儿，特别贴心。它这边调料区有特色的是有乐山的红油和乐山的腐乳，我一个都没放，全放了。啊，好辣！直接先开。啊，它就是一个草本，一个酸辣牛蹄筋熬的胶原蛋白，单独把一个锅底盛出来做了一个四季草本原汤。这个喜欢喝可以免费续的。好，那我们就直接从锅里舀吗？反正就是那种很有底蕴的翘脚牛肉汤的味道，蛮滋补我的。就拿点是锅底，就是跟加班血战到底。谢谢第2碗，这能打包吗？开玩笑，想打包回去洗脚。太极牛肉。9秒牛肉，来涮10分钟，开玩笑，就是生吃也不是，9秒，多1秒就把你优化掉，好嫩啊，哇绝了，它都不怎么费牙，这就是茶水是吗？对，就是其他茶点怎么吃，不就9秒就可以了。拍在上面，对，然后再来一半辣的吧，但这个锅底也喝茶，我感觉应该也是90秒左右，90秒就是1分半，喝过茶的牛肉，蘸点那个粉，这是什么粉？就是坚果粉，哦。对，蘸这个了，它这个味道还有点抹茶的感觉，哇！这个的话建议你们加辣米。那就听你的建议，来吧，就在锅里打个太极。哦，这个太极打到我心趴了，我觉得里面的小辣椒都是可以吃的。火锅3脆，同一批进公司，然后同一批的优化，脆加脆，酸辣爽的味道已经全部进去了。全都点了草本汤，现在我一直觉得锅底里面的料就像白送的一样。你看炖了蛮久了，太感人了，朋友们！打工人喝啤酒都得先把它煮一煮，这还蛮值得哭的。你是不知道这个卖血你都不知道，热啤酒配草本汤，哇！打工人的自我保养，这是要蹲实。哎，老花他们有藕丁。脑花就是麻辣味的慕斯蛋糕，香辣的牛心布丁，小熏干就酸辣锅底了，适合打工人吃，吃干护肝啊，好脆啊！我跟你讲，这个锅底好好吃，它这个酸辣锅底很像是一道川菜的味道。乐山的炸串就一个特色，什么都炸一点点。乐山的炸串，它就是社招，社会上什么人都有，种类超级多啊。钵钵鸡也是社招，好多东西啊！哇，这个红油真的很香。最后再来一个草本清汤。身上就是没什么味道了，太适合现在去加个喷了，一会儿你还能跟公司的免费打车。